大家都知道，强力型洗床比普通洗床效率更高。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款固达强力型双色洗床1000 MCA， 刀盘直径300毫米，寿命长，效率高。采用强有力齿轮式主轴头，高刚性，重切削。加工范围80到1000毫米，加工精度高，性能稳定。关注固达，带你了解更多智能设备。